花几十万修族谱，真有长老敢去修啊！你们也愿意给钱呐？按照这样的成本，一个学校几千人修个花名册，那不得也要花几十万？一个公司几千人建立个员工档案，那不得要几十万啊？宗族长老对族人真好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我说一句大实话，不要说几十万啦，就10万块钱，随便找个网文小说写手，不给你们家族编一个100万字的传记，那都是对不起这10万块钱。你们把宗族当亲人，但宗族啊，把你们当提款机啊，余额不足马上变脸。我就这么说，宁愿被宗族踢出族谱，在豪宅里面哭，也不愿意捐钱给宗族。